王家卫里面经常用那个 BGM。这个光怎么怪怪的？哎，晚上好，我还以为没有，为什么参观看人数显示零个？对，吃嗨嗨，我吃饭了。对，为什么直播人数是观看人数显示的零个人？亮吗？嗨，你们好，亮，你是第一批，对对对，你是第一批。我现在在调这个光。怎么办？太亮了，这样好一点吗？那兔子在放。Hello， 大家，我马上也要开直播了。为什么我这边怎么观看零是一直在零个人？朦胧美，不要朦胧美，我们要真一点。我擦擦镜头啊！再擦擦镜头还行啊。没看到什么吧，吓死我。没什么，我穿着裤子。三二，看到没有？心情好。棒，这样我在这直播，我们你们来看我心情也好。歌姬妈妈啊，我准备唱歌，我准备唱歌了，你们有想听的吗？你啥也没，我还是，哎呦。我有智商有身材的好吗 ？Hello， 晚上好。我只想知道现在你们那边看我是什么样子的，清楚吗？呀，我的屏幕是不是被叉叉舔过？怎么这么脏？怎么擦不干净？好久不见呐，晚上好。果然我的爱犬趁我不在总在乱作妖。玫瑰花的葬礼，我给你唱个求佛好不好？这啥年代的歌？三分天注定，三分天注定，羞答答的玫瑰很亮啊。嗯，远一点会好吗？现在才9:45，现在睡有点太早了吧？小学生作息了。算了，我这屏幕我已经没救了。就我这屏幕，我能拍出我的那些那么高清的照片来微博上面，特别亮。你们只能看到这儿。真的，旁边郝婉晴，旁边不是郝婉晴，旁边是一只狗，俊介狗。巡演我们是7月4号、5号、6号，这三天好像，有点雾，好求佛，求佛还选天气啊？连麦是什么？卡了？现在还真诚一点好不好？美颜没有没有，美颜我已经拉了好多了。谢谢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可能就是因为我屏幕太那个。对啊，我戴美瞳啊，我戴了蓝色的。太怪了，不亮还好。对，那就好。想听触电，触电我都没听过，那是什么歌呀？你们给我唱一下吧。我们人心是酒。我们房间我在服务前坏了，然后叔叔换了一个灯之后就特别暗。没问题，我给你唱求佛。这个 BGM 是我。最近就是那个是我看了一个公众号推荐的，里面是王家卫他的电影里面《重庆森林》里面有用吧？求佛我真的我觉得特电影忘记是谁唱的了，多少年前？一放起来就觉得很有电影的画面感。他在放这一些乱七八糟的歌，是郝婉晴说我在放乱七八糟的歌，有没有王家卫的粉丝怒怼他？我给你们听一首高扬一点的，哎，求佛没下载上完。差点把你们移出了，我们俩在一个桌子的两面。就比如说4、5、6这三天是周中，周中怎么了？真的吗？是周中吗？我看我们那个通话表上写的不是4号出发巡演，然后7号就有那个榜上榜了吗？对吧？我不知道哎。通话表上是这样写，应该是这样。我给你看一下啊。对，我今天就睡了3个多小时，困死我了。今天我没有看到胡彦斌老师哦。给你听一下，最近很流行的，最近都在流行啊，不是，最我跟郝婉晴打架了，流行什么鬼呀？胡彦斌老师本人没有那么胖，去北京巡演，本人还蛮帅的呀。他
唱歌是这样子的，卡顿是秋火，卡顿是秋火，非常重的 RMB 范儿，有没有？我唱歌也是，周中就要我唱歌没有法海前辈好，我唱歌特别难听。啊对哦，现在是期末考试的时间，对吧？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哎，北京，嗯，对，我们这么和谐，怎么会打架呢？不是，我是要去北京的，就是北京巡演嘛。你们有机会可以来看哟。唱歌好听啊，好听那我就唱一下吧。嗯，我就怕人表扬我，一表扬我我就当真。不知道哎，你猜？这叫阿基米德，应该最近没有去广州，不大盆。我有个盆儿，我有个苹果，嘿，苹果盆儿。对，北京的小可爱会过来吗？冒昧的问一下，北京的小可爱会过来吗？不告诉你们，应该不会吧？我没有听说他们会过来。流行经典经典，不过来你就哭了，哇的一声哭出来。我给你们等一下啊，我给你们放首歌。兔子的歌太难听了，不影响我们，不影响我们聊天。啊，我那天啊，他难听纯粹是他自己。我真的我真正的小学生。然后那天在你知道有个就玩狼人杀的 APP， 我在里面玩狼人杀，就有一个小朋友。天哪！我最近也玩狼人杀。第一次见识到小学生的威力。我第一次躺赢了三次，我的胜率是100%，都是我队友帮我赢过来的。就怕猪一样的队友，想输都不让。不给机会。我不是小学生啊，我是大班，我是幼儿园大班的。谢谢，好害羞哦，你一定也很好看。大哥，好硬，关掉好吗？我忍不了了。终于关了，这个兔兔总是听这种怪怪的歌。恶搞歌，我呀，加好，你觉得我刚那首歌不好听？我换了，我换了一个跟他智商差不多的歌。棒槌女郎是棒槌女郎，棒槌女郎，吓死我了！老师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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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老师吗？吓死我了，我心跳都加速了。我的老师在看他直播，我初中班主任姓陆，叫陆老师。我高中班主任姓乔，叫乔老师。幸好我没乱说话。陆老师，你们在吗？老师好。老师，既然你来了，就多投几票再走吧。不是高仿，是真的，我能感觉到那股强大的杀气。我的小心脏一跳。我们俩现在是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。就虽然他等一下，我先缓一下。眼前，但我们两个直播绝对不会同时出现在一个画面。吓死我了！马老师叫棒槌女郎。小蛙，还记得大明湖畔播棒槌的那个女郎吗？北京看巡演呀？哎，不对，应该是有多少人在北京看巡演？吓死我了！吓得我头晕了，我今天都。老师，投个99票再走啊，少一票都别走。是我卡了吗？今晚我们不投不归。而且我现在观看人数是零哎，所以现在看都是鬼吗？我啥时候说大坏话？我今天一句不是，我从来不说的。我从来不说的。七月初去北京巡演，老师投票应该是差不多就是。你们想点现实的好不好？老师投票得 staff 总选呢。哎呀，吓死我！吓得我连今天的话题都忘了该怎么说了。河南男鬼。有人。我今天这么晚开直播是因为对啊，我今天晚上我刚去刚去了一个通告的彩排，我一直都很好的在表现呢，就是为了不给老师不给我们公司不给大家脸上抹黑，我就好好的一直在好好的跳舞。你赶紧关了吧老大，啊，终于关。直播的主题，主题就叫拿一个月工资，不用不用，半个月就可以。老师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。哎，毫无动静啊，老师。那我再说一遍，你准备好了吗，老师？我准备好了。嗯，好，那再聊点别的吧。明天有通告，对，明天有通告。香妃吧。我以为是马老师，谢谢。深夜食堂，马老师还要花钱相亲，别这么说，我们老师谁可抢手了，别这么说他，我们老师人人抢手。我把这个人拉黑，我把你禁言。
他才不需要相亲呢，需要相亲是我们这一类人。居然说郝婉晴不严，一点都不严，他可好了，为人特别亲和。38345895，38345895，38345895，38345895。别暴露年龄，马老师没有。38345895，郝婉晴的粉丝听到了吗？没有30岁了，他十八。做羊肉串，对呀、啊。大晚上非要让我撒谎，你们才开心，对不对？喂，你好，这里是100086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？乱刷群号的啊！我要拉黑了啊！19172038，我的群号。居然有人说我像话务员。不要去那些盗版的群啊！盗版的群总卖盗版碟，你们知道的，那些碟里面具体有什么？9字，对吧？别去啊！你们要去的话来我群，我群也有。19172038，对的对的对的，就是这个那个。加到八百人的哈，十分钟啊，我再有20分钟。我跟马老师直播，那剩下的20分钟我们来干点什么呢？嘿嘿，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，这句话别当真。你们想听什么歌呀？隔壁套路太深了。对，我最近也是点开知乎，一点开全部都是。对啊。怎么评价？总有一些人总是在弄套路。其实我最讨厌的就是套路了。作品之所以我走过所有路，最讨厌的就是套路。很多方面的因素其实也不完全怪于这些演员，可能就跟他的投资方啊、制作人就是都有关系。对啊，因为今天我看那个知乎上有讲说，他其实是昨天答应小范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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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演得更惨。影后你声音大，叫他声音小点。哈哈哈，我在我房间，我讲话怎么了？没关系，打我呀。哦，好，我去打他了。他说的雷猴雷猴雷猴。如果想广东来的小范文吧，给大家买个大点的房子吧，买一个别墅，我住二楼，晚上住一楼。哇，好多。打他一顿不值啊，因为我们公司不让打队长。居然敢打我，郝婉晴说要打我。你看我最讨厌这种卖苦情的了，一卖苦情他就是为了给自己操流量，对吧？气出丹田，我连丹田在哪儿我都不知道。你有丹田吗？丹田我全都是靠胸腔的，一腔热血在跟你们讲。胸腔空间特别大。蔡哥说边作文一边看你直播。别乱说词啊！我不骂人的，从来不骂人。开头和结尾，开头和结尾写的好了，老师。你是长沙的小饭碗啊？长沙臭豆腐好吃。什么四大名著都来什么？天下合久必分，分久必合啦。你们长沙是不是特别觉得臭豆腐、啊？我到哪儿都能看到长沙臭豆腐，连我家山东都有长沙臭豆腐。你要消什么？小腹，没有小腹可瘦呢。哈哈哈哈！就知道傻笑。作业写完了吗？胸腔你也没说啥呢、啊、全都是胸腔可爱。那口味蛇口味想啊，那么多好吃头泡味，改天邮一份过来。别邮给老马就可以。新的舞台长沙美食可的队长有。我没有在苏州实习过、啊、湖南卫视通告我至今没出过。湖南卫视通告唯一出了一次，本来是跨年的时候要到湖南卫视去通告来着，然后结果我们节目被剪了嘛。能说吗？虎头不能说也没办法，已经说了别剪这一段瘦啦。我待会儿还要去跑步，所以我不会直播太久。我昨天就没有跑，天天偷，昨天一天偷10个。现在我房间的地板都是井盖拼起来的。郝婉晴，你不要以为我听不到。长沙嘛，对啊，大队长不我可想去长沙了。大队长，好朋友就在长沙。哦，你在长沙当老师，对对，我们在苏州教什么呢？打工特别好玩。我是厂花，我是苏州那个工业园的厂花。等着你来北京，哎，我特别想去北京吃烤鸭，但是我去北京的时候。我去北京的时候人家就说有禽流感了，然后我就不吃了。我觉得活着比较重要。跑我就觉得缺点什么。谁知道哪只鸡，又不是每只鸡都做体检。谢谢。哇，居然可以投票吗现在？来郑州被打，我没想过去郑州。居然现在都可以。我连喝胡辣汤都是自己熬的。48，教幼儿园呢，哎，适合我去。我可喜欢幼儿园了。地方的。
不过我看到好多新闻都有老师、幼儿园老师打小朋友的。小范妈妈，你们可不要这样子。我真的不知道，不要打小朋友。我以为还没有开始呢，这个通道还没有开启。东安鸡，东安鸡是什么鸡啊？很有名吗？是，应该不是偷拍的。就是今天我们演出的地方是那个。我几岁了？东方艺术中心。3岁了。然后我上一次去的时候还是看《如梦之梦》那个话剧。那就好。然后今天在那个舞台上，我就感觉我们打小朋友还蛮感慨的。小朋友就上一次我是在，就是没有钱嘛，我就买的是正好看台。小朋友的套路这么深了，然后上下四个小时可以来嘉兴路了啊。看看他们在胡辣汤怎么做啊？就是有胡歌、胡辣汤，你就把汤熬糊了呗。许晴老师、辣汤熬糊了不就胡辣汤？然后我这次是在我自己在上面演出，就还蛮怀念小白。就是老师小朋友真的每天都要忍忍，对，一定要忍下去，特别过瘾，实在忍不下去。不管你说台词还是你也要忍，就是可以放很开。老师就要忍，觉得还蛮过瘾。因为我小的时候也是一个很欠揍的小朋友。有没有人看过小白河、啊、但是大了之后就可爱多了。我侄女上次有来看小百合嘛，可能是小时候吃太多可爱多了，说你演大马驹我演小百合好不好。我也很湖南永州，我现在在唱小百合。湖南永州弗兰迪，你们是不是乐那不分呀？我的 iPad 没电了，所以小毛驴它歇菜了。湖南很多好吃的，我听说过湖南特别好吃的。哇，这么多人看过。妈妈这可爱，对，我吃可爱多，我也觉得很好看。吃可爱多，喝奶粉，吃奶瓶，然后长大了就变成了个宝宝。5岁打过你们，悄悄告诉。对，我的别名叫小百合。没打过我，他怎么舍得打我？我这么听话。侄女。我在他面前，我从来不乱说话的。我连说他坏话都是偷着说。就是这个剧浪过来的。对，他是体罚我。其实手眼我为什么跳舞不好？我是大概因为我是那个什么，因为我每次跳舞不好的时候，他都让我出去罚站，但是站的时间太久了，他们都学完了，我回来就不会跳。就变成现在这样。然后一开始，因为老师说你不要那个跳得太好，给他们太大压力。像我们这，你们也知道的，跳舞水平就那样。喉咙好了。要不怎么吹牛呢？其实我觉得演技这种东西，怎么说呢？你打过吗？天赋吗？悄悄告诉我。天赋一方面，我怎么敢打老师？只要用心去演，我怎么打得过东北人？都是一个。我这么娇小，他打我都不用手的，全用脚。正副队长集体玩直播，对呀、啊，我们俩就是说好的。嗯。你是山东人？哦，对，山东人。对，东北人都是很多都是闯关东过去的，都是老乡，何必打这打那呢？我今天点外卖点了一个沙拉，不知道是不是不新鲜。干嘛要打我？哎呀，有人说你室友声音好大，大呀，忍着，你能咋办？过来打我呀！我那么柔弱，我怎么会打人呢？兔兔说他柔弱，你们想吐吗？好，低调低调低调，别吐别吐，我怕你们胃不好。打他，我下不去手，他骨头太硬了，我害怕打痛了。嗯，晚上好，好可爱，雷也是哦，是不是这么说？我最近有深就是重新研究一下粤语，不乱说话了，那个锁嗨那种词我不想说了，不想说了，还有啥骂人的教教我呗。想吃兔兔，掏出话筒。想吃兔兔就去吃嘛，臭死了！哎，最近禽流感，兔子也不能吃，等过过吧，多活几。我室友在欺负我。有没有学新的原理？有啊有啊。房间我没有可以生存下去。我最近有啊，但是话筒不是我打我的，是话筒打我好吗？不是我打成员，是成员打我。这句话太不行，不带脏字的。丢什么、啊、丢手绢啊，真的为什么不管在哪个禽流感，兔子不是禽吗？哦对，兔子不会飞、啊、搬家，兔子也不行。小饭碗快来看我直播呀。我是淄博哪里的？淄博还问哪里的？你淄博哪里的呀？我别这种词不能接啊。
马老师处对象了吗？我那天才搅搅，是因为他处不处对象，微博都不更新。做了一个动作，我觉得很好笑。我想给搅搅，不是我想给妮妮看，然后结果是看飞不飞，然后就不小心上搅搅了。那你说兔子属于啥？兔子，我有请他吃饭。兔子跟鸡挨得那么近，你怎么知道？万一鸡得禽流感了，兔子不会跑过去看看呀？他一看好奇还是兔呢，然后兔子不也就得禽流感了吗？跑啦，跑改啊！这个公演什么什么？我喜欢吃鸡蛋。谁敢听我公演？鸡蛋，鸡蛋，鸡蛋。我昨天没有打角角啊！我昨天哪有打角角？嗯，他在跟谁讲话？你这个他指的是谁？啊，自言自语啊！看我直播啦。误伤搭进多少个月工资？鸡兔同笼，对吧？上个月工资特别少。鸡的鸡有几只，兔有几只，一共几条腿？节衣缩食。你说这数学老师是不是闲着没事？你管鸡兔干嘛的？你又不是要干嘛？鸡多了你开心还是兔多了你开心？我应该就是有点拉肚子，没事更好。嗯，拉肚子兔太吵了。北京四号去吧，四号对吗？对吗？很绝望。喜欢吃蛋黄和蛋白分开。我最喜欢叛变的小孩。嗯，对，这样你成功的几率有一半。对，叛变要投票的。声音一起直播，声音都听见了。那室友，我室友他在自嗨呢，他在跟他的小吐司们嗨呢。我还是觉得我好灰啊。鸡巴纸，灰蒙蒙的。哎，哦，你们乱打什么呢？吓死我了。啊。小兔子乖乖，就是可以，等他睡着了，等他睡着了，我可以说他梦游。你在谋划着什么 ？SHY 怎么样？嗯，其实我没有哦，就是想趁机我拍水桌的时候碰到几个 SHY 的成员，觉得还挺可爱的。很有可能。嗯。说起不。我知道，咦，还有黄家驹的歌迷，嗨，你好。你知道女孩子就比较吃……哎，你们真的是越来越聪明了。发个鸡的头像，然后给我说鸡一共有多少只，换一个九只不好吗？嘟嘟结婚不存在，他结啥婚？孤独终老，到在寺庙扫街的。嗯，七月初北京巡演。我是妈妈的歌迷，可以期待一下呀。你是我的歌迷呀、啊。待会儿就唱歌给你们听，日清哥哥的小饭碗，嗨小饭碗，直播里讲话的是你啊，对啊，你看跳槽了吧？来我直播是不是更有意思？我有跟你们讲过吗？就是虚弱的舞迷，就是因为我初中的时候太虚弱，所以大家叫我弱弱。怎么总说实话？说的我都不好意思跳了，要不然下次我站着吧，不然总抢他们风头。去过中泰耶，去年的时候有去广州巡演过。嗯，中泰是广州吗？婉晴。中泰，嗯，是吧？哦，是不是的吧？是吧？是，中泰是广州，广州的中泰。我们目前接到的时间是七月都叛变了，四号、五号、六号直播，哈哈。哎，你们怎么？闷闷你在天上飞，我是牛吗？我吹什么都不吹牛。优糖粉丝欢迎。闷闷平常怎么教导你的十五个舞伴呢？我就说让他们好好跳舞。没错，就是闷闷爆粗口那次。跳舞就是。就是跳舞要用心，你可以记不住站位，你可以记不住动作，对，你可以记不住动作，但是你一定要用心跳舞。你可以有趣堂，你可以不要去管那一些闲言碎语，别人说你错了，你就真的错了吗？对，别人说你站位不对，你就真的不对了吗？你就算踩到了别人的脚，也可能是别人出错了呀。怎么都没有人讲话呢？嗯，是不是都去看别人的直播了？一提这仨字我就害怕。直播你们错过了，很可惜的哟。而且，你跳舞的时候你不要去听音乐，因为音乐是用来干扰你的，音乐磨练的是你的心智，根本不是教会你跳舞。有眼光，给你点个赞。对，世界错了，世界多走了一秒，多了一页啊。你们老板怎么这样子？我三周后幼儿园大班毕业晚会会有我的开场舞。小文文，你到底是谁？我就是小文文啊。他们不能每次都给手机。对，我真的是给他们太多压力了。我为什么跳舞现在这样子？我就是觉得，嗯，他们
毕竟要靠跳舞吃饭嘛。但我不一样啊，别乱说话，开除，开除，开除，公司得赔违约金给我。我是迷你文，跳得很好。你再说我把你拉黑。我真的是跳得不错的，我不骄傲。居然说我是老老文。他们骂我，我是给他面子。哎呀，我林丹是我全团第一可爱，真的假的？嗯，对，梦想是当舞台总监，但是这个梦想太 low， 不是，拉黑就不能投票，太简单了。嗯，那我以后想点别的。能不能在直播？我想当王总的股东。直播封面和本人不符。对啊，我是动起来比照片更好看了。我要抢你饭碗。天哪，居然用流量！我不抢他饭碗，我要管住他。到早上我开电台直播了，电台直播会不会流量少一点？声音是不是很大？为什么我碎碎念的声音全被你们听到？我超喜欢刘雯，我最近对他的爱越来越浓烈了。舞台总监，舞台总监太简单了，就编编舞，就排排队形，有什么用？谁说的？我是 cool girl， 耶，没用的，不赚钱。要不然马老师早给我投票了。不上校，好难过。要不然他那个啥，他早按耐不住他心里的躁动了。对，大表姐我好喜欢，做马老师的总监，我特别喜欢那种、特别高的女生。舞台总监就是因为他们腿特别的长。对，你知道吗？我一直觉得舞台总监不需要跳舞，因为我从来没有看过老师跳舞。他总说自己是跳舞蹈学校毕业的，但是他不是在微博上发过那些照片吗？发过那些视频吗？谁知道是不是 P 的呢？世界变得精彩，什么时候娶我？他不在，等我，要叫了。叫来了对我们都不好。等我。对，我记住你的 ID 了。到时候我要是当了我们公司的股东，或者我要是当了我们公司的总监，我就让他跳十六号位，不让他跳十七号位。有没有撩你？乌龟在唱歌。叫来了只等我不好。乌龟在我会给他开门吗？你们以为我会这么蠢吗？十年之前我不认识你，冷黑脸看我直播，他从来没对我笑过、那次对我笑了一次没吓死我，还不如别笑。你说什么什么？你会眼花吗？请问一下。马老师 QQ 应援会啊，19172038，我已经很老，进去吧啊，里面可好了，不信你们去看看。居然有人发瞌睡的表情。唱什么？那你就去睡觉啊。隔壁在唱儿歌呢，唱的那么难听你们还问，我以为在说唱呢。最近看自己的鬼畜视频吗？你们有给我做吗？有的话我就都会看的。腿长两米八，背的好。对啊，当然为了他还不得背的瘦一点。对，集体在玩主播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今天他们都化妆了，他们才直播的，不然像他们这么懒的人，尤其是像我这种人，怎么会开直播呢？困死要开直播。对，占领了口袋48。对啊，一波大军僵尸粉即将来袭。我跟你商量。直播里面有僵尸粉吗？我微博上可多僵尸粉了，改天清一下，一看没人了。我在中心，我的小窝里呀。大王应援会多？大王有应援会吗？大王应援会多少？要加一个19172038吗？真是。他们站在那儿就是舞台中心，我曾经一度这么以为的，因为我很害怕夺了别人的光彩，所以我刚开始上台的时候我都是黑着脸上台。我已经会跳了，就是哪天跟乌龟商量一下，因为毕竟要维护队友的自尊嘛，不是每个人都能像你这么优秀的。腿没有你长。你明天是不是要看到很多演员啦？不会的，看看我自己就够了。好洗脑，他又不是邪教。他总监都要忍受那些小脑不发达的舞痴，但我还没有在剧场跳过半标啊。不会的，小脑不发达，哪有那么多脑子不发达的？我那天唱的上气不接下气的。只要好好练，你只要刻苦的练，顺拐也能给你改过来。狱中泪是什么？叫谁好 A 呢？叫谁好 A 呢？我告别好 A 好多年了。眼角深黑的暴雨和你现在他们都叫我 iPhone 6。
哦，现在出到七了 ，iPhone 七。紫色的电光真相，彼此的喧嚣。回家要回来吗？不知道呀，我查查不知道在干嘛。哇，有我的对面开始唱歌了。同学吗？用他的歌喉赶走他的粉丝，他这样做偶像也是不容易。你是我的球迷。什么球啊？篮球吗？就我这样。5-9S。女神怎么可能怕见到我？她见到我都开心的嘞。不想拉低自己的档次。哎 ，Hello， 东大的学弟还是学妹啊？大会儿唱。女神生日公演。就跟那种喊山的。不要老是起哄她了。很多尖叫声，没错，他在，我是什么人见人爱，他在掉粉的，车见车载，不能影响。兔兔唱的比上次好，真的、啊？那是因为现在没有跳舞。谢谢这位朋友哦。他上次唱的是有多烂？他上次没有唱吧？直播的站站，对，掉了，全掉了。没有切到票吗？现在票还是很难切吗？谁为你吹唢呐吗？唢呐是给人上坟的时候唱的，好吗？唢呐可是民间艺术，什么叫上坟的时候？民间艺术。哎，你们那里就是家乡有没有那种什么，就是说白公事？对，红白红白喜事，白还是喜事？白吗？白就是，即使死人也要那个吹啊，那一套都有，吃流水席啊。我吹唢呐，我给叉叉吹唢呐吗？上班。对吧、一条龙服务，对，就是还有就是那种白公事嘛，不是就是会请那种乐队然后去吹。妈呀，我以后就准备干那个了，那个也能赚点外快。嗨，兔兔，嗨，百鸟朝凤，百鸟朝凤吧。在马路草坪上吹坟头蹦迪，对啊，叉叉在坟头蹦迪，我在那里吹唢呐，我俩一唱一和的。大家都是校友啦。以后毕业了就干这个吧。超90才是白小敲锣，什么意思？唢呐有时候结婚也吹，结婚吹的是小号吧？你要准备别人的圣诞，干嘛要告诉我？对啊，跟那个你说那里一天不吃那么吹一天，比在这里吹牛吹一天赚的多多了。已经到30分钟了，比在这里跳舞跳一天赚的多多了。今天的直播到这里就要结束啦，我们下次再会。感谢你的收看。开个公司啥呀？白喜事啊。我跟他，今天是2017年6月15日，农历巴拉巴拉巴拉。大王一元会，你刷啥是啊？大王过来的托吧。38345895，刷我的。38345895，38345895。好铜锣，抢别人饭碗。对啊，我敲铜锣，下次直播见啦。还是被老师逼的敲铜锣，我真是在这里。哦、我最近看了《末代皇帝》，觉得好好看。把我的尊严放到最低了，连锣都敲。我当时敲锣的时候特别搞笑，我对那个我们的那个老师说，我说老师这锣怎么敲？你能教教我？拜拜。好像不美。来呀、啊，鬼畜啊！谢谢啊。在座的都是垃圾。阿星还在看你和你队长直播。阿星，你在看吗？刷条弹幕飘过了。拜拜。他自己还在开呢，他怎么刷呀？哎呀，他手机又没有很多，他手机多，他账号也不多呀。台湾腔。拜拜，真的拜拜了，拜拜了。你说当个大陆人不好吗？拜拜，总抢人家其他省份。好讨厌呢。怎么这样子嘞？好恶心！郝婉晴又输，可是我本来是台湾人，捂一下耳朵。怎么了？大家都是中国人，干嘛这样子对我？别侮辱他！不说话了，拜拜。嗯。臭郝婉晴，臭郝婉晴，臭郝婉晴，不准去看郝婉晴直播！哼！欢迎大家过来啊！隔壁38945，隔壁的要关注我的群号。拜拜拜拜。嗯，又在刚才在做是热射什么的？对呀。河南版台湾腔，拿着井盖当锣敲。什么鬼？希望明天那个你们这种希望都不会成真的，你们还是现实一点。小偶像你们都还没加呢，加什么 staff？ 加了他们有什么用？他们会给你们开直播吗？他们会让你们开心吗？
他们会跟你们握手吗？当然他们可能成为你们的女朋友或者男朋友。他让你开心啥？别问。嗯 ，staff 姐姐长得好好看，哪个 staff 姐姐长得好好看？你们喜欢哪个告诉我，我去帮你们套路。嗯，电压那不就赚了？一个老师好多个师傅，我也赚了。四连老可以可以，你们真好。真的给他发私信，说不定他们就看你们挺喜欢，就跟你们回了呢。回了之后拿着证据马上毫不留情的发帖子，千万不要动摇，直接发帖子。嗯，兔兔要去跑步了，对，励志偶像跑坏了三个跑步机了。天哪，我们那个啊，你喜欢阿吉，你是男孩子女孩子啊？我可以帮你牵线的，我在这里，我不止干白公事，我还牵线，嗯，就是当当媒婆，都是我的副业。你也喜欢阿吉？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，都可以。还喜欢谁？你们？你是女孩子喜欢阿吉，那不牵了。阿吉好帅，请问他，你连阿吉女儿都不放过，太小了不行。我这至少得成年，我不是做那种买卖的。嗯，至少13岁以上。你喜欢马老师瞎了吗？哎，兔兔也可以。他嫁出去了，闪退了，闪退了。手机没电了吧？子杰殿下，你们王总啊？嗯，那王总要价得高一点，头牌。你喜欢王伯伯？王伯伯，王伯伯的女儿可以吗？白硕，马老师和查查，你更嫌弃谁？都讨厌。嗯，13岁以上有14的吗？有，13岁以上都有啊。怎么选？13岁就是包括13岁，大于等于13岁，懂吗？只收那个03年以前的，04年以前的。阿吉选秀歌手，对呀、啊，给你们请回家，还能听他唱歌、跳舞、讲相声。希望叉叉可以套路，当然可以啦，叉叉这个免费的，白送啊！我这个人对人可义气了，你们买的多，交的会员费多的话，我就给你们直接送一次。阿吉人气，对、啊，阿吉人气真的好高啊。怎么套路叉叉？买10包泡椒凤爪。但是兔兔以后会相亲101次，太小瞧他了吧？他从那里站到非诚勿扰垮掉。嗯，投票说 ，staff 姐姐有性别女爱好女的吗？当然有了，太多了，我怎么知道？差点又乱说话。阿吉粉丝都是白嫖。别这样说他，他准备登顶呢，今年 staff。staff 姐姐声音好好听，你们说的是哪个 staff 姐姐？我们这可多了。阿吉上海话版犯了错，他说了啥呀？去兔兔去人广挂牌子，他就算站在东方明珠塔顶，说跳下来都没人去观察。泰山里面那个女的吗？站在东方明珠塔顶。一些这星途璀璨有看吗？没有，那是什么东西啊？我只看倔强甜心。兔兔一关直播很安静，是吧？世界都静了。就是上次机器人通知我面试的 staff 姐姐，那是哪个呀？多了去了，我们 staff 姐姐来了又走，走了又来的，你们说哪个呀？逆袭是那个48排的呀。没看过，只看倔强甜心，推 gays， 推活动三的，活动三，三三也可以啊。
三三，我看看售价排在哪？中高档吧。你们还有谁？刚说要唱歌，那是刚刚的时候。那个不是四吧？你好，我能听吗？阿吉不是节选吗？节选，殿下选啊？是吗？阿吉哥哥都走后门了。选秀当年前十，当年选秀是不是很好？很严格，不像我们这种选秀吧。我们选的是勇气，喜欢戴王妹，戴王是个汉子。戴王身高1.8米，体重190，你们喜欢吗？介绍给你们，戴王有男朋友吗？戴王有男朋友，戴王只有男朋友。嗨，你看这是 H2 粉丝，全在刷 H2 音源榜。对啊，戴王是汉子，你们才知道呀，你们不会天天对他私信表白吧？千万别表错了，哎，不是，千万别表白错了，一个字，乱说，呸呸呸！戴王会女装吗？戴王见过小沈阳穿女装吗？戴王不是好几个妹子吗？戴王娃都好几个了。戴王是男的，他是男的，正宗的糙汉子。咋总给戴王变态呢？吴阿姨啊，出去扫街了。请珍惜你的直播室。戴王是男的，真的，你别听他瞎扯，他总说自己是女的，戴王就喜欢装女的。戴王是叔叔，叔叔，对，叔叔。戴王是两个女生，你说戴王，你当女的就算了，硬说自己是男的，不是，硬说自己是女的就算了，你还得装俩女的，你幼不幼稚啊？对，戴王给叔叔。你们见到戴王的话，肯定不愿意相信他是你们心目中的萌妹子。戴王配马老师，天造地设。闷闷是给，你们在说啥呢？闷闷是给。哦，看错了，就是之前小饭碗刷了个闷闷，然后下面另一个小饭碗说是给，我就连起来读了。不可以呀、啊！韩青宝宝 H 推你只推我一个，然后除了 H 2之外，你推了299个，对不对？戴王可男可女可攻可守，对，戴王就是一种花，自己可以生孩子的那种花。小时候生物没学好，我只记得有一种花自己可以自花传粉来着。你们到底是不是男生？连什么口红都能猜得到。你不会是女生吧？雌雄同体，对。大王就是双兔傍地走，安能辨我是雄雌？我就辨不出来。每次见大王，我都哥哥哦，不对，姐姐哦，不对，还是哥哥。小兔子是洗手了，洗啥澡？洗澡的话，早给你们直播了。我们都是闷闷女粉，么么哒。我真的是，大王，你啥时候进来？我刚刚在说老马来着，没说你。女饭委屈，女饭还委屈，我对女饭可好了，因为我女饭可少了，真的，我女饭少到我一个手数俩，剩下三个都多余的手指头。戴王人挺好，戴王当然好啦，暖心小姐姐。你说你男的硬说是我女犯，咋跟戴王一样，总是分辨不清自己是男是女？戴王是徐艺人，戴王是徐艺人的话，
那他早给自己投上1000票了好吗？刚刚说的是男孩，是吧？我刚刚说的是男孩子，大王走了吗？走了，大王不就是男孩子吗？笑死我了！大王是不不不，大王是人。你们见过小狗玩打字的？我家肚兜学了半天都学不会。眼熟你们有啥用？眼熟你们的时候封号更快而已，别让大王眼熟。我真有死亡笔记，我给你们找找。死亡笔记说拿就拿，不是吹的。你看，厉害吧？厉害吧？我从来不骗人的，密密麻麻写了这么多呢，写了可多呢。瑟瑟发抖啊，那就听话点，我说啥你们就听啥。里面写了谁了？我看看。那你们可不许告密哦。就记了几个。什么？棒槌女郎。棒槌女郎。棒槌女郎。棒槌女郎是谁呀、啊？我每次都是写过名字就忘了。啥？口袋四八？我在写些什么东西？这里面记得乱七八糟的。他现在还在，不方便透露。我只知道我现在……果果，你的手机在响。我的手机吗？嗯。万一青阳在看我直播咋办？蛋糕都没法给他摔了。我手机在哪儿响？嗯，在对面。你看看是不是蛋糕？真的是未接来电。咱们戴奇爷们们小袋主，小袋王，袋王都有戴奇，闷闷都没有。嗯，太过分了吧？子杰有没有看我直播？子杰看我直播，我敢这么说。王总好，王总辛苦了，给你倒茶。王总你最帅了，整天就知道拍马屁。王总我是最听话的乖宝宝，我外务最努力了，微博最勤了，公园最不划水了。王总吃饺子吗？王总啥都吃，你以为王总是王大陆啊？王总你好呀。哎，王总早就不吃饺子了。王总真的吃过饺子啊？王总吃啥饺子啊？韭菜馅的吗？请哥哥说话，声音真好听，摸摸他。那有钱人势力的大佬，我毕竟我是跟他混的。我们王总神一般的存在，你见过自由女神吗？在我心里举火炬的就是王总，举甜筒的就是王总。王总吃沙县小吃的蒸饺，你看王总，这种有钱的大佬，就是跟我们普通人不一样。我们从普通人吃不起沙县小吃，平时都自己包饺子，一个饺子皮切开这么小一个，再切开包俩，然后实在是穷了就只吃饺子皮。老王就农民企业家，改革开放前谁不是农民啊？我也是，只不过那个时候我还没出生。你喝饺子汤啊？我连碗都没有，我用手接着喝，在锅里捞，没把我烫死，出来都可以再吃个猪蹄了。顺便
王当年在海外打工很苦的。老王在海外干嘛？刷盆子。老王在海外，老王在海外，别人在刷碗的时候，老王在研究舞蹈，然后最后出了劲舞团。多么厉害的一个职业，不是，多么厉害的一款游戏，你们玩过吗？我没跟兔兔分居，兔兔去跑步了，啊，不是，兔兔去偷井盖了。我现在我的地板全是井盖盖起来的。这啥？小香蕉真可爱。男的不会玩，你少来了，男的不会玩。我当时就玩那个。90年代去日本打工，去日本打工，去日本干嘛呀？王总会讲日语吗？嗯，你们中间放了个桌子，嗯，对，因为这桌子是用来吃饭的。子杰是日本人吗？怎么可能？子杰是活脱脱的中国人好吗？里里外外都是中国人，要不然他怎么在中国开女团？他怎么不去日本开女团呢？因为你日本有太多女团。嗯，没破裂。我俩感情可好了，一骂他他就出现。老王是日籍，老王是日籍，那他也是中国人。王总可爱国了，我还是吐鲁番籍呢。他法人他了，哎，你们怎么调查王总调查的这么仔细？你们不会是想当我们老板娘吧？闷仔来看你了，哎，嗨嗨，子杰殿下已经一级了，就是一直玩玩。现在不，有钱的人都喜欢一级玩玩吗？玩玩再回来，累了中国才是家。王总不姓王，姓王子，哦，还是个复姓。我不姓郝，我姓郝婉，所以我总迟到。都感谢子杰宝宝。王总唱歌，你让王总唱歌怎么可能不如我？你别给我吹了，王总唱歌，你知道我在推你吗？妈，王总在推你。啊，郝婉晴。我妈当时给我取名字的时候就说郝婉晴，郝婉晴，郝婉。情是代表幸福的意思吗？然后他在想会不会迟晚来的幸福，我在想还是早一点吧，我真的不想要晚来的幸福，我现在已经够晚了。对啊，赶紧吧，幸福来得突然一点，让幸福砸醒我。好早晴这么难听，那还是好晚晴吧。复姓好晚，单名一个晴。老年幸福，我不要老年幸福，我就要随时都幸福。发育晚，闭嘴。推马老师的王总，推马老师的开心，有可能。还记得派水卓的那次敲门吗？不记得啦。哇，你们还真的记得，我什么都不懂，我太小了那个时候。嗯，郝婉发育真的，妈妈，我不想要郝婉晴了，你已经推迟了我十多年的发育了。听说王总今年总选跳化学超女子，王总跳那是膜拜，跪了一排小兵在那里给他当实验对象。嗯，妈妈，我水浊，怕是入坑内都看不到了。不要给自己找出坑理由好吗？叉叉名字也好听，叉叉叫什么来着？哦，张雨桐，湖南兔娃，别瞎说哈。马老师有对象了，是你吗，大王？出坑两个月，哎，你们现在不许出坑啊！总选。大选之际你们出什么坑？总选之后再说。嗯，艾丽莎，艾丽莎，
华小英，哎，你们这名字真难听。叉叉和闷闷水平踏平，出坑两天，别，好大力。从选之后回，从选之后你们回来干嘛？当然也可以了，我随时都欢迎你们。出坑的拖出去埋了，大王，小铲子交给你了。大王得挖一晚上，好能啥，好能扯。嗯，秋喜不死，你们还分季节来的。嗯，集资十五来挖土，挖吧，挖够了之后，大王 staff 圈外，大王可不是，大王现在可受推了。嗯，大王现在，大王明年就要去拍水浊了，你们不知道吧？想想那曼妙的身材，1.8米的个子，190的身材，再加上那种泳衣，让大王穿个死裤水好不好？到时候你们买他的那个什么，什么那个叫什么拍立得，大王的拍立得，别人卖1000，大王卖10块。那不是大王卖10000，说错了。那大王是汉子呀，我都说几遍了，我冒死在公布大王的身份。大王他为什么说女的？因为女的你们喜欢呀，所以他才说自己是女的。大王是个男的，你们肯定想象不到大王的样子。对，大王是铁狼，大王是铁男人，你们喜欢他。那大王完了，他就是为了保护自己才不当个男人，结果你们硬说自己是那个啥啥。大王洗澡你都看过，你究竟是谁？大王和闷闷的身材差不多，那大王你有前途了。我这个身材可以混男团，可以混女团。大王是铁，不，大王就是个男人，真的不骗你们。我下次真的，我把大王，我下次给你们偷拍张大王。闷闷裙子里啊。闷闷裙子里有井盖呀。嗯，大王是金刚芭比。对，大王，我觉得大王下一次，希望大王能穿罗裙直播一次。嗯，叉总今天哪流浪？叉总跳公演呢，一看你们就是伪饭，他跳公演都不知道，他跳的烂你们也不能不管他呀。嗯，期待大王，嗯，期待大王，也可期待了。大王平时你说一个汉子在我们公司，然后硬穿那种小裙来报道，还问我萌不萌。可怕的河南人，他又回来了。你这鸭蛋能吃吗？鸭蛋我啥时候有鸭？哦，可以吃。这个兰州牛肉面的，我先给你。可以吃。哦，你就是果果把我冰箱里放的东西全都掏出来，问我能不能吃。我以为他是想吃，结果他给我拿出来之后，把小熊的蛋糕塞进去了。这个荔枝可以扔了吧？可以啦，荔枝都变毛丹了。嗯，声音好听吧，还可以更好听哦。这是他今天没弹钢琴，拉了个大的，他在台上上厕所啦。小兔子偷井盖回来，那可不，举了一摞呢，没砸俗。刚刚这个河南人也不分点吃的，这河南人拿着井盖当饼干吃。
腿现在在换衣服，你们要看吗？我为了直播人气高一点吧。我就是为了直播人气高一点啊！我给你们调一下镜头。你，天哪！你平时都看什么？没见过，没吃过猪，还没见过猪跑吗？天哪！都是粉丝朋友们教我的。天哪！他粉丝教他雅灭蝶，雅灭蝶是什么鬼啊？小范范教我的。我小范范从来不握你啊，千万别黑他们。他们说郝婉晴口头禅就是雅灭蝶。少来，我小饭碗握我还握不过来，从来不乱凑。听不懂呀，我们都不知道来了这里学了好多词汇呢，什么翔啊，什么雅灭蝶啊，什么我的妈呀，他脱衣服。老夫老妻了，身材还不错。兔兔脱衣服比穿衣服好看。嗯，什么学习资料？又没给你们看，辣什么眼睛？你说辣眼睛，给你看。他要过来了啊！因为你们说辣眼睛，他要冲过来让你们看看。谁说辣眼睛的？就不给你看，就不辣你眼睛。有别的狗了吗？没有别的狗，就他一条。别害怕啊，我保护你们。来，现在吓死我了，他穿好衣服了，你们可以安心了。婉晴宝宝晚上好。晚上好。刚刚来吗？我已经快结束了。为偶像投票直播辣眼睛，明天上头条。可以，为了这个头条，你知道吗？你们可能不太懂娱乐圈这里面的潜规则，我来给你们科普一下。哦，不行，太晚了，一个多小时了，不行，我怕又收不住直播时间了。花姑娘，游戏啥呀？花姑娘，花姑娘是干嘛的？不是采花吗？我一直以为花姑娘就是提个小花篮，然后给你们卖花的那种。你们的花姑娘是什么呀？今天你可以晚睡。好。我不是清流，那三拿河还有流吗？三拿河唯一清，花姑娘大大的。你们是不是移过籍啊？是不是移去北京SPA了，还是广州SPA了？说一下下车雨了，闷仔，我给你拉二胡表白，你能说一句好吗？好好好，好。好，拉吧，拉，哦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重庆四八，重庆还有，哦对，重庆真的有四八，我又忘了，郝婉晴是个好宝宝，乖乖，一直在悠唐干啥呀？悠唐好玩吗？悠唐听说建的是那种小公主风，特别想去。出坑狗四八。出坑狗四百，哎呦，你说他跑个步，半个小时之前他就去准备了，这就是他跑步，加起来一共一个小时，待会儿还得回来两次。兔兔应该在车底，你们听他在唱歌了，你们听他在唱歌了，他在车底干嘛碰瓷啊？白了个白人您嘞，拜拜，重庆四百 ，CKG 四百，有这四百吗？真的好像出坑是吧？这寓意不好。出坑回踩。小票票唱的不如闷闷，拉必须的，我是不唱，一唱可好听了。出坑狗是吧？非要当狗，你们真想不明白。我在沈阳捡垃圾，闷闷攒钱去看。好。现在捡垃圾可挣钱了，捡垃圾比跳公演挣钱。快唱歌，那我想想，我给你们唱歌真好看，不靠脸唱歌。哎，你们有没有看快男？快男就是说自己唱歌，
说我唱歌就是不是说我来参加快男就是为了增加人气的。哎，我一唱给你们就走，啥意思？我的小型演唱会我不收钱的，不看不看也得看。我在中东捡尸体，别别别别别捡尸体，我害怕。兔兔出去偷井盖了，对，出去偷井盖了。天使的圈套，我先学会唱怎么唱，然后我就上，好吗？免费，但收道具费。你们干嘛？你们不会要拿东西打我吧？好，我要唱喽，你们好好听，亲爱的小粉粉们，该捂住耳朵了。我在上海捡闷闷，你骂我是垃圾，我是宝宝。真恶心，我要吐了，为我自己吐了。走进 YY 音乐吧 ，YY 音乐吧点 com。大王，这播放列表不太好，你能不能修一下？好好弄弄口袋四八，哎，还行。我需要个伴奏的好吗？演员唱不是歌手唱歌，哪有不需要伴奏的？空唱的都是卖艺的，哎，清唱的都是。在我的脸上，我想我就变了模样。也有一种叫做撕心裂肺的疼，喝了它又是几点的力量。闭上眼，看见天堂，还是藏着真相的谎。快让你们活下去了！我愿意去回家。当最后怕错过忧伤，为了你，我能是什么模样？为了你，人生能疯狂？为了你，春夏和黄昏的伪装？为了你，换了心肠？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风尘仆仆前来见千年，见一面。我们还能不
能再见面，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愿你用几世换我们一世情缘，希望你感动上天，我们还能不能能不能再见面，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当我在跨过这条奈何桥之前，让我再问一问你的脸，让我再问一问你的脸，让我再问一问你的脸。换首男生的歌，我唱女生的歌不行。这歌回来，多少时光线？苍山洱海旁，你在我身边。这次的夏天和从前不太一样。怎么又回来了？苍山洱海旁，你在我身边。这次的夏天和从前不太一样。还不行，我都听不到了。单车在经过田野，你轻轻唱。睁开了双眼，只剩下相片。手走过的街道就在眼前，经过的路人和我们那是一样。管我情感，真的永远无法和你在一起。我是云南，但我会微笑着想起远方的你。我真的只能唱歌给你听，因为长大后的世界还是分不清。哎呀，我唱歌好了。一颗心不大的地方有许多许多你，明天的电话里依然是我想你。我真的只想唱歌给你听，没有甜蜜的话语，只有一起走过的路。两个人在不同的地方会是怎么样？明天的电话里依然是我想你。好棒哦。夏天和从前不太一样，单车在经过田野，你轻轻唱，睁开了双眼，只剩下相片，牵手走过的街道就在眼前。不玩了，玩够了，累了。不唱了。
艺人需要保护好嗓子。我垃圾不演了，专门听了很多的歌，边讲垃圾边听吧。我的歌不需要专门停下来听的。我在直播，哭，可能为之前欢迎我女神，这种歌00后的听啊，欢迎我，不能和我，可以和我的。唱游戏一场梦，我要唱一首《是否我真的一无所有》，代表我现在的心情。QQ 爱，老鼠爱大米，好不好？非主流年代，哎呀，怎么又唱了？放远点，音乐播放器是大王提供的。我自己的懒得去拿了。难道公演你独唱的歌都是幻想吗？当然不是喽，公演那是要认真对待的，为了我们子杰殿下的更好的就是那个质量。因为我觉得就算我没有外物也要好好的完成公演，我当然会认真对待了。你们常常就关注音乐好好直播，说的跟真的一样，真的为了殿下的饺子，为了工资跳一场公演，我出去卖唱都比这里多好吗？我留下来纯粹是为了殿下。对，因为我觉得既然你做了一个事业，你就不可以一心二用了，就不要天天想着跳槽。卖唱，对，为了马老师，为了他干嘛呀？他现在工资都能养我俩了。殿下的养成计划，为了殿下的饺子，我在这里天天开直播。你们想听什么主题呀？你确定要我在这么娱乐的场合讲一些严肃的问题吗？闭眼吹，为了实习马老师的东西，马老师不啦，非主流那个年代，我那个时候还很小，还不懂什么非主流杀马特的，然后也不知道什么葬爱家族，到这里认识了那么多朋友，知道了这些人。还好你没放弃，好好看看我微博。东北玩泥巴，今天的主题儿歌，儿歌我倒是会唱很多。你们想听什么呀？随便出一首吧，儿歌我基本都会唱。我微博咋的了？可爱吗？白龙马，鼠鸭子好大，祝你球，三分天注定，晚晴宝宝都是儿歌啊。小邋遢，这丫叫邋遢。海绵宝宝虫儿飞，天上的星星，葫芦娃，就葫芦娃。我给你们送葫芦娃。大王弄的这个直播间太好用了，搜歌一下下就搜的。请把我的化学少女子不要演，你们要不要？太要了你！要不要音乐？入团时候对队友的第一印象，入团的时候没仔细了解过队友，入团之后才知道他们跳舞这么差，真丢人。鲁冰花听过，很好听。不要音乐，
不要音乐，你们就只能听我说了。慢慢来晚了，清唱啊，葫芦娃，葫芦娃，说谁丢人呢？一颗藤上几朵花，风吹雨打都不怕，啦啦啦啦。妹妹闭着洋娃娃，好吓人那首歌，听的时候我还挺喜欢那首歌呢。上海，我听过最好听的葫芦，好听吗？跟你有一拼。宝莲灯，想你的365，唱喜羊羊、懒羊羊，那么多羊我分不清。灰太狼、红太狼，别看我是一只小羊，其实我就是一只羊。天天的，我唱歌你们真的觉得不好听吗？你们可以看看其他主播，不是其他直播的女孩子唱歌还没我好听。我那次开了几个，唱歌简直了，唱的我都想哭了。巴啦啦小魔仙没看过，太年轻了。我明白了，闷家都是五音不全，没，我好好唱的话五音全的，因为我太久没有唱过什么歌了。没，那次我记得是谁来唱歌，不能提名提姓，不能，要维护团队和谐。就是他们唱歌太难听了，下次你们舒克，开飞机的舒克，别，你唱歌好还是跳舞好？都还不错吧，没法比较，因为我觉得都。我唱完关不掉，你们可以直接切直播，估计你们就回家了。唱对唱歌谁最难听？都唱的不是很好听，也不知道他们歌声怎么过的。彩虹糖的梦，是啊，迪迦奥特曼。你们真幼稚，多大了现在刷了那么多好看的。哎，我也看之前小时候。团里唱歌好听，跳舞最好的就是好。对。有蚊子？哪有蚊子？别吓我。我已经被蚊子咬死了。妈妈的童年都是搭错车的时候。你歌声唱的，我歌声唱歌了吗？我歌声我忘了，我歌声唱了啥？为什么脑中一直没有这个环节呢？忘了。哦，对，绿袖子，对，绿袖子，你们怎么知道？你们怎么知道？不会是 staff 吧？我唱的一绿袖子，红裤子。我唱绿袖子，因为当时我记得是有，当时是怎么进的来着？是因为，我唱歌就是，我当时就觉得那首歌好听，然后就觉得我能驾驭得了，然后我就唱歌了。然后我记得我唱完了之后，然后王总坐在正中间，旁边还有很多个那种评审，就是我现在忘记具体是谁了，反正就是那种歌审的老师。然后我唱完了之后，王总说，王总就过了一分钟吧，因为歌审好像只有一分钟还两分钟时间，然后过了一半的时间，王总说，你还没开始唱吗？然后我说我唱完了，王总，然后。当时他就说，那你清唱一下吧，然后清唱我刚开了几个字他就不让我唱了，他就说好的。王总说别唱，王总没说，王总可给面子，王总说可以了，王总说滚，王总说滚，笑死我了，王总说滚，笑死我了。对，王总说的是过，王总说的过。
一提我都不提了，他们所有人都说我是走后门进来的。我再说一遍，我不是走后门进来的。后门是啥？你们从哪个门进的，我就是从哪个门进的。嗯，汪总说过了，再不过我就要过了，笑死我。嗯，我是咋讲的？你咋讲的？真的，我当时是特别特别记忆特别特别深，是因为我当时有一次是五审，那个时候我还不是很认识马老师，然后就看到他当时就是笑得很慈祥那个样子，然后我就说哇，好有亲和力的老师，因为我没学过跳舞嘛，当时但是他们就说可能就是山东人嘛，就是那个腿长胳膊长一点，然后说就是天生是跳舞的料，然后当时我就一直对这句话就是深信不疑，因为我觉得这句话有道理，然后我就报了名，结果过了那个海选，过了海选之后就真的要跳舞唱歌了，然后让我来跳舞，跳舞我就自己准备了一段那种就是挺可爱的，也不是可爱，就是挺性感的，对，就是挺性感的一支舞蹈，然后我就过来跳了。跳完了之后就看到一抬头的时候就很紧张，我觉得我自己跳的不好，然后结果一抬头就看到马老师就笑得特别特别有感染力，就很温暖的那种笑容，我这辈子再也没有见过那个笑容，对，再也没有在他脸上见过那个笑容，然后我就说他是不是看到我的潜力了，因为一些著名的那些大导演呀，或者就是那种好的老师啊，都是看人的潜力的，不是看你现在表现的有多好，就像你考试你考个零分，但是他看出你智商低，就是能看这种远看，然后我当时我就想没问题了，这次肯定过了，然后就看到马老师在本子上给我打了个叉，然后但是莫名其妙的我还是进来了，进来了之后进来了之后就马老师就再也没对我笑过了，对，然后他就再也没有对我笑过了，那个笑就截止在了2014年。谁走后门了，我是凭实力进来的，然后马老师就对他当时就是，后来我才发现原来最温暖的笑容也是最讽刺的，我觉得人类太可怕了，当时太单纯了，我觉得他对我笑就是喜欢我，没想到他是第一个给我打叉的人，你说这你说这讨厌的人。然后那个我进来了之后反正就是过着那种非人类的生活，然后每天跳舞，跳的我都忘记自己姓什么了，然后跳舞之后其实他在写叉叉的名字我对我就每天跳舞，我就脑海里就是跳舞，我除了跳舞什么都不会干，我就觉得自己就像个机器一样，就是活着就是为了跳舞，活着就是为了唱歌，吃饭就是为了更有力气的跳舞，我觉得我自己一无是处。对，马老师就是这么把一个信心满满的人摧残成这样子的，对，就是一个舞蹈机器，我觉得自己除了跳舞好什么都不会了，那个时候想哭啊，哭一会儿吧，就是真的很悲惨。你们看似这个女团好像很好，都是被逼出来的，因为你尝试过每天早上你醒来的时候你希望看到的是希望，但永远都是马老师骂你的语音吗？你们知道那种感觉吗？你们不知道，因为你们是不会让老师加你们微信的，我知道这绝对是一个很明智的选择，知道你们也加老师啊，你们跟老师私联、啊、武魂再见，干嘛要跟我再见？然后对那个然后就是他骂我我不能骂他，这种感觉就像那种
别人打了你一巴掌，但是你没有办法还手，可是你明明有力气啊，你明明能还呀，但你就没法还。对，所以我就只能怼他，但是我可以在公园骂他，但是公园上不能带脏字啊，所以我就得收住我自己内心100分的愤怒，在公园上只展露10分。现在想干嘛？现在我当然想跳舞了，我舞蹈都练得这么好了，你说我想干嘛？就想当个舞蹈老师，像他一样的成功，教一个我这么好的学生。不，还是不要我这种学生了，气都气死了。不带嗓子吗？不说，一看就是北方人。他骂他不会报复我，他不是那种人，他从来不报复我。因为更年期的马老师，真的，我当时我真的没有见过28岁女生进入更年期的，妈呀，进了3年了，32岁了，4年了，31岁呢，就是31岁了还在更年期，更到40岁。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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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私信，不用私信，我要跟他好好的和平相处。他说看我跳舞就是其实是在侮辱他，就是在骂他，说我不用骂他，说我跳舞就是在骂他。你们要去教马老师教做人，马老师可不是好教的，马老师可不像我这么好，你们教我做人的时候我可以听，你教马老师做人，马老师会把你们拘留的。不想提他了，过来，这个人就在我人生中划过吧。一个女孩子一生总是要遇到几个人渣，才能把你磨练成一个无坚不摧的女强人。我现在在这条路上越走越近了。私信马老师，妈妈想，妹妹想带脏字骂，这种话可不能乱说的。我从来没有想过带脏字骂他，没有想过，想的时候都在心里骂完了。真的是感慨万千。3年你学到了什么？学到了你纵然再喜欢一个人，但是有缘无分就是有缘无分，他不喜欢你就是不喜欢你，再努力也白搭，就算你为了他变成了一个舞蹈天才都白搭，就算你为了他学会了唱歌，学会了跳舞，学会了吹牛，他不喜欢你还是不喜欢你。打是亲骂是爱，谁要跟他爱？你是个更年期的老妖精，我们说话可以温柔一点，温柔一点，不要这么直白。你们可以骂他，但一定不要带上我，毕竟我以后还是要出通告的，好吗？说说其他人，其他人你们都不认识，说阿吉还是说活动三啊，还是说王，说阿吉。更年期的老妖精，你们把那个闷闷说可以去掉了，我又不是老子，我又不是孔子，一定要打上个闷闷约吗？闷闷约，老马，你这个磨人的老爷。差一点，差一点。约，截屏了，别截屏。幸好你们不能录像，你们要录像，我真的是，真的是，我直接在这里直播自尽。别说子杰，说子杰，我不想在这混了。8年的约呢，现在才过了3年，还有5年呢。5年你们不会想让我雪藏吧？明天就看不到星星了。录播也会，我待会儿就把录播删了。像我这种天才，怎么会留痕迹在人间呢？你知道那种天才作案人都不会留下
那种证据的。嗯，我就是这么聪明，打我呀！已经在录了，你们有什么录？录个高清的给他好不好？以免他认错人，就是我在骂他呀。都是八年吗？不是啊，根据你们的年龄定。你们要是年龄小的话，或者你们要是没有用的话，就顺风到付了。也不是，其实顺风到付我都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就快被顺风到付了，我感觉。你们可能要珍惜见我的时候了。你们一定要珍惜现在见我的每一秒，因为我都是在那种刀山火口上在给你们讲故事，在讲我这个人生悲惨史。我要是真的走了，不是，我真的没有我的话，你们一定要把我的这些话剪辑出来。因为不会再有这么真诚的人跟你们讲这些废话了，讲你们这些早就知道的废话了。我吃很多的，你养不活的。然后慢慢不可以到付。嗯，我到付的话，我只希望公司不要给我寄顺丰，寄个中通，顺丰太贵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这一堆东西寄过去，单单小饭碗送的礼物吧，你看都是这么大个的，寄过去我就穷了。都不用赔违约金了，寄中通好不好？中通便宜点，我问了，7块钱一公斤。嗯，7块钱一公斤。德邦便宜，你是德邦公司来打广告的吧？德邦啊，好，我下次联系一下。哎，你们不是现在应该对我说不要走吗？你们怎么再给我联系快递公司了？哎呀，气死我了，真是的。7块钱一斤，瘦100斤，慢慢的流。对呀，不要走，说点这种的。你们竟然在给我联系快递公司，快递公司能走个偶像价吗？慢慢1块钱一斤的样子，三大河需要我。到直接走就好，不快递。哎，你们连快递费都不想出，怎么可以这么抠？哦，对，不是你们出，是我出。那我直接走吧。铁路货运，包邮。哇，你们太刻薄了，你们是不是我的粉丝？我这几天我会狠狠的吃的，我会把自己吃成个死胖子，到时候你们会贵一点的。哼，共享单车，我骑回家我就废了，我就瘦成骆驼祥子。喜欢胖子，我们团应该挺多的。嗯，用驴啦，咱们出手阔绰一点好吗？你至少安排匹马。猪八戒背媳妇，哎，这个可以再加个轮子。太感谢你们了，你们这么好我都舍不得。叉叉最近瘦了，我都不稀罕了。你喜欢胖子，放乌龟吧。你不会能拖。寄到我家付款，安排个江南驴子。江南驴子，我们这儿有江南驴子吗？没有，一人啊。乌龟98斤，你咋不看他身高呢？身高98斤，还算瘦啊？呀，也是挺瘦的。乌龟已经在努力减肥了，大家要给他勇气，要给他鼓励。你们有没有看乌龟的拉票会？我真的是感动哭我了，他唱的歌我全不会，怎么可以这个样子？但是我下次我要是拉票的话，我要唱《重置师》了，因为我发现只有这首歌他唱不过我。呵呵，哦，聪明吧？会几点？会一点，会一两点了。谁唱谁车祸？我准备要唱。然后明天是我在直播。干哈？真假的？真的。我耳朵聋了，好像行。你耳朵聋不聋有什么区别？电台啊。嗯。电台还行。怎么了？
有个话，我先不吃你个包子吗？给你还你一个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不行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真的是电台啊？当然是电台了，我骗你干嘛？给。我不吃。果果呢？我来找他本你以为我找你啊？谢谢你，谢谢你饶过小的一命，饶你的狗命。果果呢？果果去跑步了。哇，他真听话，我说让他十点后跑，他真天天十点后跑。毒害他不浅，他现在除了跑步什么都不会干，跑步机都让他踩烂了。我跟你讲真的，不要跑了、他就是不要跑太久，不然的话小腿肌肉特别发达，就那你为什么不把这句话告诉他呢？我觉得你怎么只告诉他前半句呢？我觉得小腿肌肉发达也比胖好吧，只有瘦子才会担心小腿肌肉这种事情，因为胖子你都看不见脂肪都给你盖住了，所以你开始担心小腿肌肉发达的时候说明你已经瘦了。可是我没有看到他小腿肌肉发达，所以他说他没有瘦。你想说什么？你继续说。给你小哦妈，我走了，我聋了。你聋了？怎么了？不就坐次飞机吗？没坐过飞机、啊。对啊，第一次坐飞机。乡里人真是不能坐飞机。你这个包子什么馅的？那个广式叉烧包。我不吃这种的。你装不了。我去，我去，30多个人在直播，谁呀？你直多久了？一会儿，两三分钟吧。你骗谁？你进来的时候我刚直的，我听到你要来。你两三分钟就有10000多个人给你看了，我给你吸引郝婉晴，因为你是冰冰呀、还是 baby 呀、巨人，装啥呀？拿着包子去垫胸吧。你哪里是电台、你上班都在这。你问电台吗？这个鬼是谁啊？等一下，还为了骗我是电台把这个关门搞得黑黢黢。哦，这是防偷窥屏。对呀、谁要偷窥你呀、真的是好秀。大家欢迎叉叉的到来，可惜跟这个即将结束的直播。你打个光行吗？人太黄了。没有光啊，我的眉毛太突出了，得需要用光弱化一下。我给你看个美颜吧。叉叉，你在旁边开个手电筒。好惨啊，自己打过。你这种三线，妈呀，你有病啊！那你这样跟那个也没什么两样。不行，照得我眼儿疼。我本来都聋了，你还让我瞎呀？我现在真的聋了，你先说话，现在我听不见。我说话你听不到？你傻子，听不到。你听到夸我的话，骂的我的我都听不到。好，叉叉，那些智障的人，叉叉不打光也超好看。你直播哭了？你哭啥？因为见不到你。我说实话，没哭。为啥没哭？我为啥要哭啊？我看弹幕说有人说你直播哭了。我直播哭了，我又不是在拉票，为啥哭啊？哦，你的意思是说拉票会就得哭是吧？张雨欣这次拉票要哭个15分钟，你们看着。对，而且是带那种哭，就是花式哭法。就专门就用各种各样的哭法，15种哭法，一次哭1分钟，不带喘气儿那种，就是。你在学哈士奇吗？不想表演节目。你不想表演节目？我就站那给大家看，我都没演得。可以啊，反正站。你觉得我刘海是不是更少？没有差。真的吗？没有。那怎么看着这么点？你刘海什么时候多过？我以前很多的，我刚出生的时候就有好多头发，我爸说的。那时候你刚出生的时候，过去30年了都。30年？哦，20年。20年，12年，好吗？琼瑶女主叉叉。马老师骂哭，合唱一曲吧，咱俩唱一曲，我要结束了。好，你想唱什么歌？悄悄的。妈呀！唱个天使的套圈吧。行。北京。天使的套圈。圈套。套圈。一二三走。天使的套圈。套圈。一二三走。天使的圈套。我都已经迁就你了，你还怎样了？那叫迁就，连湖南人连气都发不出来啊！迁就啊，迁就，迁就。直播一二三
唱啥呀？怎么唱点难听的歌吧？你唱啥都难听，不要对自己这么没有自信。有什么可担心的，郝婉晴？我是迁就你、啊，这种事情难不倒你。我迁就你。你想唱什么呀？都行。你有脸说都行。唱三分天注定。你还记得吗？我的拿手好戏。你不要唱那首烂歌。牛乳前辈。谁是你前辈啊？唱这首歌的前辈。哪个前辈唱过？就唱这首原唱啊。前辈，我错了。大前辈的，你想不想出村混了？前辈，我错了。那我就唱《爱拼才会赢》吧。那你唱。你唱。哎，表加油。嗯爱嫖才赢，表爱嫖，打我！你自己想说话，你打我！大王呢？大王来，我来了，你跟踪我呀，大王！大王是狗啊！来来来，他就过来了。我最近真的发现大王暗恋我，去哪儿他去哪儿。是吗？真的。嗯。那我们，最后结束一下吧。结束了。嗯。下次还不知道什么时候再会见到你们。快乐。闭嘴啊！不让说的。一二三，我们唱一首难一点的歌吧。行。嗯。找不要找呀，找朋友。睡觉之前读一下你的 ID， 你叫什么名字啊，小朋友？嗯，我想想啊。嗯。唱什么歌呢？唱什么歌呢？唱什么歌呢？他叫睡觉不盖被子。对对对对。嗯，给党唱首歌吧。啊。我们的祖国是花园，花园的花朵真鲜艳。啊哈哈。五十六个民族，五十六枝花，五十六个兄弟姐妹葫芦娃。太搞笑了。彩虹唱我和我的祖国。嗯，我要唱那个 rap。 你别黑我们后辈啊，我告诉你，我要唱那个 rap。 你可以黑我，你不可以黑后辈。你要唱不到那么难听，你别在这儿唱。那我真的唱不到，我给后辈道歉，我比不上你们。嗯，那就唱吧。唱啥？不就你喜欢的那首歌吗？我和我的祖国是一家。我和我的祖国一颗烟。我和我的祖国是离开，不能跟你分割。如果分割，我就不是个东西。你真不是个东西，砸我场子。好，就这样吧。好了，我们唱完了，你们也听够了，今天就到此为止吧。拜拜拜拜。包子呢？拜拜包子。你不去拿去垫胸了吗？